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冰虎的驻车空调，只有24伏，重卡车辆专用。它是有红色、白色两种颜色去选择，外观美观又大气。咱们打开盖子看一下它里面的配置，它是做的双散热扇，都是无刷电机、双冷凝器，静音节能又省电，散热效果好，防水防震耐高温。双缸双转子压缩机，配上410A 的冷媒，压缩能力会更强，制冷效果会更好。哪怕40度的高温都是可以实现快速降温。管路均为纯铜管路，走在颠簸的路况也不怕，抗震抗颠簸。一体式正弦波智能控制器，控制机器的电路部分。双层泡沫严密包裹，纯铜蒸发芯，保温效果好。内机带有自动摆风功能，可以实现无死角吹风。阅读照明灯液晶显示屏，可抽拉式过滤网，清洗的时候很方便。